葡萄一年有两季，夏季的在七月到八月采收，冬果的话是在十二月到第二年的一月份。区别在于夏天的葡萄果实比较甜度比较高，冬天的带一点点微酸，然后有恋爱的滋味啊，甜中带酸。那原则上我们现在也不要吃太甜了，冬天的风味是会不一样。我们葡萄周兰的特色就是因为有大安溪干净的水源啊，因为没有污染，所以我们这边的生产的葡萄是品质很优良的。我们的网站就可以订购。再就是我们在内湾里那边的葡萄最大的产地，很多做宅配的农友可以上网 FB 啊去找，请跟他们联系，都可以订购到葡萄。我们在内湾里很多观光采果的地方，像暑假寒假爸爸妈妈或者全家来采果，可以采下我们自己喜欢的葡萄。除了采葡萄之外呢，我们周兰还有一些景点可以去逛一逛哈。那像花鹿休闲农场，它配合季节都有不同的造景，像五六月份有绣球花季，再来有圣诞红的季节，大峡谷因为是九二一地震形成的那个特殊的景观地点啊，都可以去看看，在大安溪那边一个峡谷。我们周兰的葡萄是最慢上市的，因为就是最北端生产地在卓兰，那我们附近可以看水果摊啊或超市可以看得到的葡萄，几乎应该最后都是卓兰的葡萄，那可以在就近采购。